嗨，大家好，我是小羊，今天又到了大家最期待的新品介绍的时刻了。然后这次呢是很久不见的 Lily 系列这边，然后我今天也挑选了很多我喜欢的商品，然后一样一起带大家来看看。主打的商品就是我觉得大家一定必买的，跟一些我觉得 Lily 系列最经典元素，像是小碎花、荷叶边或是显瘦下身，等一下都会帮大家介绍哦。然后相信大家都能一定能挑到自己非常喜欢的商品。我觉得呢，我必须要先跟大家介绍一下 Lily Vanny 这个系列的由来。因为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就是觉得要很多韩系的穿搭是现在女孩子蛮喜欢的模样，所以我们就是创造了一个 Lily Vanny 系列。然后这个系列里面，我觉得就是有很多小清新，然后浪漫感觉的穿搭风格在里面。然后在单品上面呢，你一样也是可以看到很多细节的变化，像是有点比较女生的，就是花样，像我身上这款。就是这种花样的，或者是刺绣啊、蕾丝啊，然后都会在 Lily 系列里面找得到。然后相信 Power 的女孩本来其实就是比较偏向这个风格，但是呢，系列里面又帮你打造了不一样的穿搭，非常适合谈恋爱、浪漫的时候约会穿，然后也很适合室内、室外都非常的百搭。那这个就是 Lily 系列，我们想要带给大家一样，就是韩系百搭，然后浪漫的单品。好，首先我要来先来介绍一下我身上这一款，就是小花的上衣。这一件好可爱，它是有就是很浪漫，因为 Lily 就是会出一些浪漫元素。但是我觉得我身上这一款呢，它是让我觉得就是在侧边的时候有造型，然后手臂也不会觉得胖胖的感觉。给大家看一下，先让大家看一下整个衣服的版型，对。然后它是方领的领口两侧这边肩膀的地方，它是做松紧带的设计。我觉得它是算有点短版的造型，然后宽宽松松的，但我觉得它宽松不会让我觉得显胖，有时候我自己看都觉得还有点丰胸效果，因为它下面有抽皱的感觉。然后它的这边袖子给大家看一下，这件有一点点落肩，但它落肩 的地方很美，它就是有点小抽皱，这里抽皱感在这边，对。然后它整个抛度我觉得非常的漂亮，它就是会让你穿起来好像就很韩，很韩的感觉。再来就是它这边腋下也不会太合整个比较抛袖的造型，腰的这个部分呢，它是做绳子，你可以把它自己绑紧，对，它还有绑绳的设计很美，这个绑绳是可以自己调节，就是你想要的腰围的宽度。像我的腰，因为我比较属于圆身一点嘛，然后所以如果想要有腰身的话，我就把它稍微绑紧一点点，这边的抽皱都是可以自己抓的。我身上穿的这一件呢，它是黄色的底，然后它是配绿色的小花，然后你就会很有非常有七月的感觉，因为我觉得七月就是非常夏天，然后你就可以穿那种比较像这种亮色系的上衣，但又不会太突兀。不管是牛仔短裤或者牛仔长裤或吊带裤，我觉得都非常适合现在这个季节。它还有另外一个蓝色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蓝也超美的，你们看，我近一点给大家看。我身上的是这种黄色底跟绿色小花，然后我手上拿的这件呢，它是蓝色底然后粉橘色的小花，是不是超级漂亮？这边如果像它这个时候你在它不绑的话，它就是松松垂挂在旁边，我觉得也非常的有造型。这一款我觉得就是我很喜欢，就是我很只要有看到碎花我喜欢的颜色，我通常就觉得我一定要赶快买下来，因为花真的很难找。好，下一位准备好了吗？就是它，大家看一下，超美的。那这件印花呢，它就是光的意思，就是法文的光，然后 Lily 就像是早晨的阳光，早晨的太阳一样，让你觉得是有点温度，很温暖，但是又不会太热，你们懂这种感觉吗？就是凉凉的，早晨的时候会有一点点微微的阳光洒进窗内的感觉。然后这个颜色非常的美，这是大家最喜欢的粉色，而且它这个粉不会说太粉或太橘，它就是刚刚好，刚刚好的温度。嗯，然后它另外还有另外两个颜色在这边，还有这个奶油杏发饰，对，就是很发饰的。然后再来是白色，白色配的是可可色，在这边可可棕的颜色。下半身一样就是牛仔裤没有问题，然后裙短裙类就是你有那种 A 字裙，这样穿起来应该也都蛮好看的。这款呢，它是正常版型，就是刚刚好的长度跟宽度，就是一般 Power 正常 T 恤的样子，所以任何身形我觉得都
很适合不会挑人的 T 恤版型，然后一样布料是美国棉材质，就是大家最喜欢的美国棉材质。这边再来呢，就是这一款，喜欢给大家看一下洋装，碎花洋装。这次的 Lily 也推出了一款碎花洋装，然后跟我身上的花又有点不一样。 Lily 就是非常喜欢碎花，然后你很喜欢这种浪漫感觉的女生，你来这个系列就会买得到。先给大家看一下，它是雪纺材质的，这边这种雪纺它不会太透，所以你根本不用担心说它会不会露出你的内衣，因为我们还又做了内里在里面，同色的内里。然后这个款式呢，它是扣开拉链的，就是你很方便穿脱的拉链，里面一整层都是有内里。它的裙摆非常的漂亮，这里裙摆是伞状的，在它袖子的地方呢，它是做这种就是有点泡泡袖的，然后有一点小小的袖客夫，然后穿起来会非常的有气质。然后在胸前这边，胸前有做这种小抽皱的设计，所以会让你的上胸看起来稍微的丰满一点点，就是可以撑起来。然后在背面呢，它的背面的腰上也是有一点小抽皱。这款呢，它做了两个绑绳，这个绑绳你可以绑在前面或绑在后面，我觉得都会非常的好看。然后再给大家看，它还有另外一个颜色，有看到这个质感吗？我觉得非常漂亮，因为很多人都会说他们摸不到衣服嘛，然后其实我觉得我们用现在这样的方式给大家看的话，大家应该会更清楚，就是就在布料上面是有什么样的差异。对，这两色我也觉得非常喜欢。再来呢，这次一样有 bra T， 噔噔，然后我觉得这款非常的不一样。不一样的点在哪边呢？就是它是长这个样子，可以单穿，就是你当一般的外衣也可以。然后，但是因为它有附了罩杯在里面，所以你不要穿内衣也可以，就是非常的方便。我觉得对我来说是夏天最好的福利。这个款式怎么那么 sweet 啊？对，就太贴心了。对，它的肩带是做这种比较稍微宽一点点的，所以你会觉得你外出单穿没有问题，不会觉得说它是内搭。它其实就是一个你可以外穿非常方便的上衣，细肩带背心。像它这个一样也是美国棉，然后弹力的布料，就是它有带有莱卡的，所以它非常的弹。然后加上它做的设计就是这种，这个专业的服装的名称叫做打懒，打懒就是像它这边有做了很多松紧带，然后它的弹性非常的好，就是我比较原生，可是我穿这件 S 号也是没有问题的哦。大家看一下，然后它的布料这边细节，我觉得我每一款都要在这边拍细节给大家看。领口跟下摆它是都是做这种 QQ 边的设计，对，然后你不用担心说你会不会太松，因为里面我们一样是有做松紧带的车缝，对，穿起来就会包覆性蛮够的。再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胸垫这边。就是这个是 Polo 自己开发的上薄下有胸垫，它的这边厚的厚垫大概有三公分，其实算蛮厚的。就是你本来没有胸的小胸女，你穿起来会觉得哦，你好像有胸部有点丰满的感觉。整个被拖。对，然后一片式的罩杯，我觉得就不用在里面瞧，刚刚好会让你在正中间。对，然后它还有另外两个颜色，这个款式还有黑色跟白色，黑白两色我觉得一样是基本嘛，就是好穿的上衣，就是有造型，然后又比较约会感一点点的话，我觉得你可以直接选这一款，搭牛仔裤就很好看，像我直接穿上牛仔裤，我觉得就非常的好看。看一下这个是胸垫在里面 的样子，就是已经有点点就是胸型了。对，因为我一片式的罩杯放在里面的时候，它就是非常的有存在感的。对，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三个颜色，所以我觉得你就是把它直接单穿，就像 bra top 一样，或者是你要把它当做一件上衣，你还是习惯穿你自己的平口内衣的话，我觉得都没有问题，都会很好，这胸型都一定会非常的好看。它的长度我觉得就是穿到我的胸下到还没到肚脐的地方，可是我觉得它也不会太短哎，它就是微辣，有点小辣的感觉。这款很美，这个我觉得是必买的商品之一。对，再来这一款，就是我来讲一下我必买的下身之一，就是这件短裤，斜纹短裤。有没有看到这个粉超级美的？这个是连我都觉得哇，穿上去就是可爱。对，然后它就不会觉得让你觉得太幼稚，它的粉是非常有质感的粉，给大家看，近看这边的细节。
有点三四分的那种裤子，是辣妹，这款不是辣妹裤，但它是非常修饰大腿跟臀型的裤子，你穿上去你就会觉得哇，腿怎么大腿怎么看起来那么的瘦。这款的一样是 PS 系列的，所以它一定有 PS 的标。我觉得很漂亮的是它有做车缝线的配色，这个粉呢它就配白色的车线，然后扣子呢也是有 POWER 的 logo 在上面。对，我觉得每次我只要有收到这种有 logo 在上面的色，就觉得哇，好，很用心，觉得非常用心。对，然后再来大家看一下它的背面，我觉得它背面有个大重点，就是它这边的车线剪裁会让你的臀型修饰这边，对，就是你穿起来好像会有提臀效果的感觉。除了这个漂亮的粉色之外呢，还有这个另外两色，它是奶油色跟灰杏色这边，然后它的配色也都不一样哦，就是像奶油色的话，它就是配这种就是可可色的绣线，只要是泡女孩觉得都应该都会想要买的，想要保守，会觉得收到的时候它会稍微比较厚一点点，但是因为它穿起来是有厚度，所以它会有点挺，所以你就是非常的会修饰你的身形，修饰你的下半身，像我一样原生的女孩是把我肚子都缩起来了，但是不会觉得不舒服。好咯，接下来我们下一款要看的是这一件显瘦下身，也超美的，给大家看一下。因为这件我觉得就不错的优点就是它是松紧带，然后它这边有做一个结，你可以自己调整这边。重点它还有一个我觉得很贴心的地方就是口袋，这边居然有一个口袋，而且穿起来的时候非常的不会显身材，对，因为有的口袋会看起来有点凸出来的，可是这款不会。对，然后它呢一样是做落地裤的造型，所以我像我158公分的话，它穿起来就是落地感。细看给他看，它是有点螺纹，然后这个坑条它是有弹性，它的布料是微弹的，然后也是稍，我觉得它算薄，夏天是穿得住的。对，然后因为我又觉得它，因为它这种直纹的效果，它其实会让腿看起来更长更细。对，所以如果下半身 logo 女生，我觉得这一款非常适合你们来购买，因为我觉得这个款式真的是会非常修饰的。然后除了这个颜色奶油色之外呢，还有另外两个颜色，这边灰色麻灰色跟黑色，黑色不用说一定就是最显瘦，那我给大家看一下麻灰色，它的麻灰是这种，看一下这里就是比较深一点点的，它不是浅麻灰，它是深麻灰，非常好搭，像是这边刚刚的 bra T 这样搭也可以，然后搭蓝其实我也觉得很好看，因为搭蓝就是现在还蛮流行这种灰色配蓝色穿搭，或是白色的上衣全部都可以搭，百搭欸。像我就是也非常喜欢穿这种休闲的长腿裤，平常如果要挑衣服要显瘦的话，我觉得会比较难选择，但是如果你有一件长腿裤的话，一定就是看起来立马显瘦，就不用担心太多。接下来我要轻松的介绍一下 Lily 这一档我觉得也非常喜欢的单品，然后我把它分成三个系列，就是荷叶元素、格纹元素跟碎花图案，挑出来一些就是我很喜欢的，还有商品企划觉得这款是一定要推的单品，然后介绍给大家。我要先第一个介绍就是荷叶的单品。好像这款白色的枝花，我觉得很浪漫的女生都非常喜欢这种花样的图案，给大家细看，先给大家细看它的花样，它是有那种有花朵然后又有镂空的设计。对，然后这样的花布其实它很贵，成本很高，然后它现在做这个小小件的，我觉得这样看起来非常的漂亮。对，然后一样也是就是它的领子这边是有做松紧带的，版型呢它是偏比较短版一点点，因为它下面有做松紧带的设计，然后它在上面这边领口的地方它也是松紧带，给大家看一下，然后它这边是我觉得你可以穿削肩，感觉就是很瘦的女生我觉得可以穿削肩的样式，然后如果稍微肉肉的女生呢，你就把它拉下来变成比较平口的造型，然后因为它这个松紧带非常的舒服，所以你不用担心说它会不会太卡，然后它其实也不会往上移，因为很多人就害怕穿平口上衣的话它会很容易往上移，所以这款不会。然后它下面也是做这种抽褶，这边下摆的地方下摆是松紧带，这款真的很漂亮哎，这个对。然后接下来呢，第二款，这边是不是超美的？这款，这
这款我好喜欢，这款我一定会买，因为它还有另外一个颜色，我觉得那个绿色就是它有点冰凉的薄荷绿，那个颜色我会买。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款，它整体的设计，从这边肩带，它是做比较像这种宽度没有到太宽的，它上面的蝴蝶结是做帮大家做自动化的蝴蝶结。什么是自动化呢？它就是这边固定在这里，所以你就很方便，你不用在那边这边绑一个结，然后这边比较高，那边绑一个结又太低要调整，就都帮大家设定好肩带的长度，就是一定在领口这边是显瘦的。它这边呢，领口的地方它是做也是松紧带的设计，非常的有弹性，这么大，那穿起来就是不会太勒，然后就是很舒服的样式。然后它也做的是比较 A 字的感觉，就是这件上衣比较 A 字，然后又有层次，就是有波浪，一层波浪，两层波浪，这件我觉得穿起来非常的浪漫。然后这款的布料呢，这件的布料我觉得你看这里它是有做这种细斜纹的织法，这边然后皱在一起，我觉得这种很漂亮。它这个荷叶呢，胸前荷叶它是没有那种做修边的，它直接反着扯，所以你会觉得它更泡泡的样子，我觉得更可爱。再来这款是不是很美，它的扣子是可以拆的，你如果把它当作小外套也可以，但它就是无袖的。花瓣从这边开始，然后领口，然后扣子是做包布扣的设计，这边，然后胸前有做抽皱，在下摆的地方它就做了一个宽宽的有点小复古的样子。那再近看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布料，这个布料它是属于比较皱皱棉麻的感觉，然后它我觉得它稍微挺一点点，就是不是垂度的棉麻。好，下一款的话呢，荷叶边居然也出了洋装，这里这边，好，它这边它的肩带它是做这种抽皱松紧带的，它是很有松紧的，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就是会不会很紧很卡不舒服，都不用担心。然后在它的领口有一个蝴蝶结的设计，这边有一个 V 领的造型蝴蝶结，我们把蝴蝶结绑起来。蝴蝶结我觉得随性绑就很好看了，但是你如果想要再露一点的女生，你可以绑松一点点，然后如果你怕露太多的话，你就绑紧一点点。然后这个在领口它也是有做松紧带的设计，很舒服的，就是在想款式的时候怎么样穿搭可以让自己看起来瘦，松紧带我觉得是其中一点。对，这款棉麻材质它是有点直纹图样，所以它是用条纹这样去拼接，但是它其实看不出来，你会觉得它看起来很瘦，因为它就是有做这种细压纹的。前面只要胸前有荷叶的话，就是会看起来比较丰满一点点，然后就大家应该蛮喜欢的。好，接下来呢的主题就是格纹。说在韩国街头看到大家其实蛮常穿格纹的，他们会把格纹搭得蛮漂亮的，就是蛮简单的，不会让你觉得说太复古或者是太花巧。然后今天我要来介绍五款格纹单品，这五款格纹单品我觉得就是你只要搭配牛仔裤或者是素色的凉鞋其实就还蛮好看的。第一款噔噔，这个，对，先给大家看它整体，我觉得这个版型是每个人都可以驾驭的。领口是做松紧带，然后它的袖口呢，它是做这样子，就是有点小抛袖的造型。然后侧面的话，它就会这种皱皱的，好可爱这个袖型。这样，其实可以这样穿，这样子穿，或者你可以拉下来变平口，因为它松紧带弹性也是非常的好的。我觉得拉平口也蛮好看的，对。然后重点是它这个花布，给大家看一下。是很美，它是棉麻材质，然后它会有点微透感，也有这种硬的小花在上面，那它有一点点微微的立体感，所以我然后又低调，我觉得它是有点不同的造型的样子，不会觉得你就是单一个格纹小格纹而已。对，这一款也是上衣，蓝色的，就是它也是有点像衬衫式的上衣，然后一样是正常的版型，然后它在胸前这边，它正常版型就是肩宽也是正常的，对，然后它在这里领口的地方有做这种小花边的造型，然后一直到扣子这边是不是超美的，很可爱，给大家看一下，扣子是包布扣，格纹的包布扣，然后它的袖口呢，它也是做这种泡泡袖，然后是松紧带有荷叶的。那整体来说的话，其实你看就是这样搭起来也非常的好看。哦，一样，这个蓝色格纹也超可爱的，是不是很美？这款我要买。它是直筒型的
洋装，然后以用棉麻布料来说的话，它其实会常常做这样的设计，但它比较不一样是它在肩带这边做了一个荷叶，跟它的居然有附一个小包包，超可爱的小包包，我觉得我等一下直接搭我好像也可以，或穿 T 恤，就是你买到它就是买一送一的感觉。这款呢，它的肩带就是要自己调咯，调长度，你可以自己先绑好再穿上去，然后到它很细，所以我觉得它穿起来是非常显修饰身形、修饰肩膀线条的。然后它一样是这种平口的版型，布料给大家看一下，这块布很可爱，刚刚已经看过好多格纹布，然后这一块你细看它的时候，它是有一点点层次格纹不同颜色的样子。然后这款一样有做内里哦，所以不用担心会透的问题。这边下摆是有做开叉的造型的，这边很漂亮。然后内里只做到一半，因为如果要开叉的话，要露出腿的话，内里就不能太长。对，然后它一样是做这种西装叉的样式。对，然后这个小包包来介绍它，你看它就是这种细的绳子，然后这边它是圆弧的小包包，这很适合当午餐，就是去买午餐的时候，对，零钱袋。它是正面长这样，是用一个琥珀扣在这边，然后背面是这种素素的，很可爱耶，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里面，你看，这样是有内里的哦，所以你不用觉得它会很垂。然后如果它背起来的长度呢，这个长度你可以自己调整，就是如果你想要短一点就短一点，然后它大概到这边，很可爱这样子。嗯，下一件又到了一件洋装，这个洋装你看它是泡泡布料的，跟刚刚所有的格纹都不太一样，我觉得每一件都有每一件就是小特色的地方。嗯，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全身，它在这边领口做 mini 的设计之后，它这个一整排扣子都是可以拆掉的，一整排都可以拆，然后把这个绑结你可以自己绑后面绑前面都可以，然后它的背面呢也是松紧带，这边也是松紧带的设计，对，蛮有空间的这个松紧带，然后一样有内里，然后居然侧面还有口袋，超可爱的。好，然后近看给大家看细节，一样是泡泡袖，然后但是它这边很特别，是它有做一个小包扣在这边，就是它很像那种衬衫的款式的袖口。我还看到另外颜色，我也觉得很喜欢，给大家看这两色是不是很难选择？这边，除了这款之外，还有最后一款格纹，就是我觉得非常喜欢的，就这个格纹裙，应该路上蛮多格纹裙的，但是很少有这种就是一片式，然后又荷叶的感觉，这感觉超好搭配的，你上面配 T 恤、配背心都可以。然后给大家先给大家细看它的格纹，因为我觉得每一款格纹都有不一样的地方。这边它好像又更小，对不对？更细的格纹，它一样是做侧面做拉链的设计，然后它在这边一片裙的地方做的，我觉得蛮修饰，因为它的荷叶宽度刚刚好，就是这样。然后就是你这个款式是你风吹起来也不用害怕，因为里面是裤子，对，然后也帮你做了一层内里，而且我觉得它很贴心的是，它让你后面有做那个腰下的压褶修饰，就可以修饰你的臀部的地方，就不会让你看起来很平，然后是有屁股的样子。这最后一个品项就是碎花，碎花类我现在这边准备了两款，其中一款是这个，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布料，近看是不是也很漂亮？这边，然后它的布料原本就做有点点压褶的感觉哦，它不是那个平面的，对。然后这边它的腰部它也是宽的松紧带。这一款的腰松紧带因为是宽的，所以宽的时候都会宽的松紧带都会稍微比较再偏紧一点点，然后再来是它的布料是抽皱的，所以它在这边松紧带设计之后，它这边都会皱在一起，所以你不用担心有小腹的女孩，你这一款就是可以买的，因为它就是帮你把它整个修饰掉了。然后这款一样有内里，这个黄超可爱，跟我身上是不是不太一样的？不一样的黄，我的是柠檬黄，然后这款是稍微有点点芥黄色的，对，那我觉得都是非常好搭配的。嗯，再来呢，另外一款我觉得要称它为碎花，是因为它就远远的看它就是满满的，对，那你近看的话，你看它的布料是爱心，三个小爱心，三个小爱心集合在一起的，然后这个也是比较属于雾面的雪纺布料，对，然后它的长度跟刚刚的花样一样的长度都会是穿在我的小腿下一点点的地方，然后不一样的地方是这款稍微的合一点点，但侧面有做开叉在这边，开叉
开场，然后先看它的这边腰结，它是做前面是平面，但是它后面是做松紧带的设计，只要有松紧带都会觉得哇好舒服哦，吃完午餐之后就会觉得也不会觉得很裤子很紧，裙子很紧，对。然后它一样是侧面有拉链，非常方便。这边的线条，这边的绳子，你可以自己绑绑结，看你想要绑怎么样都可以。那我觉得建议绑在侧面是蛮好看的。然后它在这边就是有做一个假的扣子，这里假扣子，总共做了五颗假的排扣在这边。然后之后呢，就是大开叉，就是觉得很美，会有很美的腿部线条的开叉，就是你穿这个它会露出小腿一半，所以你就会觉得你的腿很瘦。对，然后重点这一件我必须要跟大家讲，这件一定要买它的原因，因为它居然里面也是裤子，安全裤的设计，安全裤的短裤，就是等于你穿起来的时候不用再穿安全裤，然后它就是会帮你包起来，然后你也不会完全不会觉得这款很痛。你看它一样里面有做这种安全裤的设计，同色系，同色还是同色系，我觉得这款太美了，这是有点小复古感觉，法式的样子，然后它也是浪漫感。其实碎花就是刚刚介绍这四个大分类呢，其实都还有其他单品，只是我没有拿出来分享给大家，那你们可以准时周一早上10点然后到 Polo 的官网。好，今天就介绍到这边咯，然后让 Polo 成为你生活中的美好配件，每一件小事都很值得庆祝，不要忘了每周一早上10点新品上架，然后一定要记得锁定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哦，然后还有我们的 Facebook 跟 IG， 可以得到最新的商品资讯哦。拜拜。